我出不去，也不会有人来救我。与你，我也无用，不要浪费时间了。怎么能说是浪费呢？可能你还不清楚吧？那个与你同行之人，他已经回到长安了。那你应该更不知道，你和你的小心事虽然有点小伎俩，可他还是被我给盯住了。那个心事只要去一次他住的地方，他的位置便暴露了。不要放跑任何一个！是。我去救人，突围之后去见龙叔。别死！这。I miss. 我跟你赌1个时辰。半炷香。哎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我一直在啊。不对啊，我刚才没看见你啊。
你认定了我在屋里，所以你一直往屋里看。人都是这样的。狄仁杰，我可跟你说啊，我没偷看你。我什么时候说你偷看了？你刚才说那半炷香什么意思啊？半炷香后会下雨，你打赌1个时辰之后会下雨，我打赌半炷香。这你都能猜出来？怀英啊，你是不是又推演了？你怎么推演的？你告诉我呗。说了你又听不懂。那你推推我，你推推我。你1碗凉水就看到底了，你有什么可推的？狄仁杰，我跟你啊没话说。大恩不言谢，换上吧。我一个堂堂的县令，穿脏靴，不合适吧？你什么眼神啊？啊！你看看这底儿，白白的，这是新的。你知道吗？整个蓬莱县县令空缺3个月，却没有一桩积案。那怎么了？没有积案不是好事吗？对你来说是，对于我来说，我就只能查新案子了。咱们有新案子了。你今日偷了别人的钱，这便是我要查的新案子。你要拿我？我现在可是官人啊！你不是官人，你只是个差人，你连差人都不是，你只是我的一名随扈。我偷钱还不是为了给你出气啊？那犯人还在外面呢，那尸体还在那躺着呢，你不去拿犯人，你要拿我？半炷香，我若是赢了，就法办了你。那要是我赢了呢？你赢不了。哦，还有，忘了告诉你，蓬莱街头那些刷白面的人，都是因为得过麻风病。谁呀？这不是我丢的钱袋吗？便宜你小子！给他套上！没事吧？光天化日强抢民女，谁给你们的胆子？你就是个小偷！我劝你识相点啊，坏了我们霸总的规矩，霸总不会放过你的。霸总啊，只要在蓬莱城，就得守他的规矩。我们霸总就是公道大王。公道大王啊！来吧，你干什么？你们不是要把我绑起来，带我去见你们霸宗吗？你去，给他绑上。我。快点儿！来吧，把我套上。啊？套上？去！啊！不偷鳏寡孤独，不欺老弱病残，这是规矩。记不住的就给我滚出蓬莱城！是。拉下去，下一个。老大来了。一个小姑娘家，何必大费周章？解开吧。哎，好，哎，松开。
你就是霸宗？不错，听说这儿都归你管。不错。那我倒是好奇了，你都管了，我家冥府管什么？你是官家的人，哼，不错。让他走。走，快点什么意思啊？官家的人自有官家管，我不管。给我拉出去！完事儿。别拉！请神容易送神难。我刚才听你的兄弟们说，要想在这蓬莱的街面上行走，都得按你的规矩来。我今天来啊，就是告诉你一声，狄仁杰狄冥府来了。从此以后，蓬莱这上上下下归他管，你可以歇着。自古以来，官家是官家，江湖是江湖。江湖是江湖，可你别忘了，咱们头顶上还有王法。没想到冥府刚刚上任，就得空来我明月坊闲坐。曹安荣幸之至。如果是听到被曹娘子的滨州小调吸引，不知可否请娘子为我再奏一遍？主事跟我说，正是娘子。月芳歌姬慎重，他想必是搞错了。不如我把腾空的新作唱于冥府听。那不必了。冥府不喜欢腾空的诗作。男情女爱之事，非我所喜。没想到冥府居然不解风月。腾空盛名之下，虽无子嗣，也无纳妾之意。对夫人银莲情深意重，他诗中所写所叹，也是与妻子白首相携的期盼。纵然是今上，也会为之动容，自以雅情二字。这些都不能让冥府感动。娘子消息通达，实不像一个偏居蓬莱的普通歌姬。冥府可知我籍贯何处？从前父亲在京里的时候，跟一个曹姓官员有过来往。18年前，因为铸造私币被抄了家的曹鹤仙。那荷包虽然旧了，却也绝非是寻常百姓可以得到之物。荷包边上的琉璃器，也非凡物。冥府果然好查案，明察秋毫，什么都逃不过你的眼睛。我料定冥府是滨州人，因为我想听滨州小调，这是其一。那其二呢？我曾去过滨州，对那里的风貌人情有所见闻。这琵琶原配的拨子坏了，弹不出嘈嘈基音，就且唱一首《蓬莱幽语》吧。
家主还有脉象，快先救家主！快先救家主啊！慢点，慢点，还跟上！哎，你怎么也跟过来了？我回书房守着去，任何人不得入内。家主。腾公，腾侃，冥府，腾侃，求死来了！我来投案。家主，家主，你醒醒啊！正面3刀，背面4刀，又是7刀，跟城外那个无名男士一样。那短剑可有人动过？我一直派人看管书房，你还不快进来？回冥府的话，回冥府，我一直在外守着，没人进来。这里摆放过一面屏风，冥府，清明府判我死罪。哦，快进去，快进去。请将昨夜之事细细道来。昨夜暴雨，我在书房写作，怎料癫狂症发作，是我杀了他，一定是我杀了他。恳请冥府切莫容情，判我死罪。腾公，且哀。案情尚不明了，请恕我不能够结案论罪。腾公不妨先回房休息，李某自会将案子查个明明白白。判我死罪！
粉末。之前有碱、墨笔，死者指尖、耳中、发髻上皆有白色粉末。7刀，为何都是7刀？明父，没什么味儿啊。唐侃已经认了，癫狂症发作杀妻，这个案子可以了结了吧？那齐平为何无故变化？窗外留下的足迹，进入书房挪动尸体的人又是谁？这么多疑团都没有破解，就结案了？蝶儿姐。我就知道你在这儿，没少赢啊！这可都是我靠自己本事赢来的，合律合法，愿打愿挨。还有啊，我告诉你，我的事儿呢已经了了。谁了的？立规矩的人。还赌吗？江湖权力不是儿戏，真要赌，咱们换个赌法。你还要赌什么？咱们就赌你们手头上的案子。狄仁杰要是真能把无名尸体的案子破了，查到真实元凶，那我这江湖就归他管了。可是他如果破不了，我也不图你们什么。咱们关家、江湖各不相犯。赌了。如果你破了无名尸的案，那从此以后蓬莱县你说了算。不然呢？这儿有3颗铜头子，1颗头子我帮你们办一件事情。这方圆50里之内你可以打听，没人敢不给我面子。没想到你还是个讲究人，谢了啊。等等，3颗头子只能办3件事，你可别给我偷奸耍滑。没什么不然啊，你可是狄仁杰啊，这案子你肯定能破，你得努力啊，怀英。哎，这赌来的钱呢，不算是脏钱。用这钱买来的靴子，自然也不算是赃物，这个可不脏。哎，你干嘛去？回屋换靴。马蓉啊，小狗啊，啥都好，就是爱吃屎。什么时候把这个毛病改了，小狗啥都好，啊？哎，狄仁杰，你什么意思啊？谢了。滕公悲伤过度，旧疾复发，
好好休养才是。这些都无妨。明父可知，我20多年前流连京畿之时，与你的父亲有过数面之缘。令尊为人磊落，殷荣至今牢记于心的。当年我官拜右屯卫长史，叫做滕仲元。南雁白发悲，孤塞山岳林。天地常入夜，生死共长生。自父亲离开之后，这首诗一直常伴左右。今日得遇父亲故人，是怀殷之幸啊。只是不知滕公为何？不知为何，我从大漠孤烟转投风花雪月，是吧？是银莲改变了我。自从我与他成婚，我便不愿再去碰触杀伐决断，所以改了名，只想做一个沉迷在温柔乡里书写情书的庸人。如今年过半百，唯愿与银莲共度余生，别无他求。可是现在，这一切被我亲手所毁。淮阴尚有一事不明，滕公为何一定要把罪名揽到自己身上？明府，即便你不判我，老天也将判我。手刃爱妻，忘情负义，与其每日尽受煎熬，独活残生，不如早赴黄泉，在地下与银莲相见。冯侃求明府，看在与令尊的交情上，判我死罪吧。滕侃谢过明府了。滕公万万不可，淮阴既谋圣恩，自当依律行事。滕公也曾在朝为官，自当熟知唐律。依唐律，癫狂病人无伤人命，当从轻论处。滕公才名远播，全县百姓上书请命，于情于理，我都该判您无罪啊！命苟存，心有死。有一事，淮阴还望滕公能够如实相告。你是想问那四七平的事儿吧？正是。那七平是我10多年前在殿中偶然看到，春、夏、秋、冬4幅气画，画中故事与我和银莲一般无二。梦中相见，露台相识。画中有姐妹4人，银莲出阁前，家中也有姐妹4人。你说，这不是我和银莲的故事，还能是什么？就是因为这种种巧合，我认定这七平一定是我和银莲的独属之物，这才将它买回来。可谁曾想，就在前几日，这酒杯却变成了利剑，刺入了他的前胸。家主，我今天状态尚好，不必喝药。可是夫人亲自嘱托。夫人，
我也说过不必喝药。可是，夫人说，夫人说，夫人说。郎君，喝药吧，喝了就会好了。你喝，我说不喝，你还不喝？郎君，没事了。对不起，云莲，对不起。齐平，孙齐平，郎君，郎君，你看，郎君怎么会这样？郎君，郎君，郎君，郎君。有鬼！有鬼！家中被烈鬼附身了！站住！当时我的疯癫之症已经越发加深，唯恐真如齐平预言一般，把银莲杀死，所以让下人们把齐平锁入库房。结果到头来，我还是失了心智。滕公，可认得此画中人？